画面上的这尊太子爷，悬度只有8公分，看到是威严高高水，而且头围只有1寸半，会做成遐尔细尊，是因为有信徒要请到英国奉差。这是斗六一个姓姚的，姚的哦，因一个后生伫英国咧留学，咧读博士，要超过毕业班哦，伊想无甲做，你无甲判讲，无机制是亲像这个无哦，遮细顶哦，若以阮这个年岁，70、80岁的年岁哦，这目睭可拢看无啊。知名技师桂春豪也搁挑战替伊亲上配备，打造专业的称款。尤其这顶因无大细，空50块，因价格小共，套伫咧手指头啊，拄啊好，图案细节嘛拢完全保留。制作过程相当无简单，考验着目睭的实力。即摆看到遮小个物件哦，你落甲做。一道骨免5分钟，伊就目睭会酸，会流目油，你必须咧在休困。你休困，你毋是讲你做5分钟，你休困5分钟，你就我就能恢复，无法度。要恢复来1、2点钟后，我就能用个这个目睭哦恢复起来，佮再继续咧做。这万事万安呢。桂春豪将事精工超过1家子，是台南新名因无技术的保存者，帮新名抵过1万外顶新帽。其中高难度的制作是罗喜门体育宫顶顶马座的吊冠，头围5尺，悬1公尺，作品重量超过17公斤，真做是全台上大顶的吊冠。台南新闻社会采访报道。